你有多久没吃过头锅了？面条弹性非常好，清香清香的。广场那个金鼎牛肉面到啦。凌晨6点的兰州，好像还没开门，能不能吃到第一碗面？兰州第一面。几点有？6点半啊。等我的第一碗面，北京时间6点14，就我一桌。你好，可以点了是吗？我要25的。哎，这样的票人吗？25，不用自己服务，坐到桌子上给你点单，对外地人特别友好。牛肉面的头锅到底是心理作用，还是它真的好吃？辣子、牙签儿、醋。好，谢谢。一个面，2个菜，一个蛋，一个肉，就比外面我们吃的牛肉面贵5块钱，里面的肉还挺大的。把肉加进去，先尝口汤，味精味非常轻，汤底是厚重的。金鼎每天的第一碗面，传统的清汤牛肉面，尝口它的肉。忘跟他说了，应该要肥一点的，我的问题。汤是自然鲜的味道，多棒！尝口面，面特别筋道，是不是我心理作用？这第一碗的汤特别轻，没有味精的这种醇厚，不煞口。这里是由马文斌老爷子坐镇了，保留牛肉面本来的味道。好久没有吃过这么清淡的牛肉面了，面条弹性非常好啊。刚好就是咸和淡中间，胃里吃完特别舒服。大家吃牛肉面要肉要肥一点的，清香清香的。你吃头锅有什么感觉？可能我真的很少吃金鼎，再加了辣椒看不出来了，汤是非常清的。还有一点，服务很好，喜欢金鼎是完全可以接受的，人工是需要成本的。这胡萝卜丝我尝一口。他们家很少用味精、鸡精这种，这丝一点底味儿一调，不会压住牛肉面的味道，脆脆的口感。菜啊，拌的怎么样？也一样，切丝一点点盐调个味儿。不过它汤确实是特别清澈。面吃完了，我发现了一个特点，咱苗切的是一模一样的宽，刀工非常好，酸菜也一样。摘了喝汤吧。吃完了，整体是清淡清香的感觉。你觉得适合现在重口味的你们吗？